在上周日3节击溃凯尔特人并大胜对手以后，洛杉矶快船终于升至 NBA 实力榜第一。做榜一大哥的感觉，那真是仅次于双杀勇士。同样是09级的老将，有的人带领快船成为 NBA 最强的球队，有的人带领联盟第一奢侈税豪镇一路南征俯冲状元，被稳稳钉死在了西12。波杰姆斯基埋汰哈登的发言犹在昨日，而今朝哈登带领快船早已扬眉吐气。看看快船队这融洽的氛围，全队有6人场均得分上双，10人场均得分超过6分。你很难想象，一支拥有3巨头的球队，他们竟然打出了几近无私的团队篮球风格。这支球队没有人拥有特权，只要你手感好，哈登、伦纳德、乔治都会给你打下手，创造机会让你进攻。真正应了李云龙的那句话，我们没有他娘的副攻，全部都是主攻。只要这场你能行，威少、鲍威尔你们都能做老大。伦纳德给你防守，乔治给你拉开空间，哈登给你传球。请问哪支球队的角色球员能够体会这样的顶级享受？看看苦逼的旧金山球员，哥哥就是投3分，除此以外啥都不干，移动挡拆、拼抢篮板、传球组织，甚至是暗箭伤人。这些事儿你们自行分配，我什么都不管，什么都不问。我投3分的时候，不想看见面前有人，不管你是撞飞他还是挡住他，随你操作，我要的是结果。汤普森说：“大哥，我合同还没着落呢，你忘记了水花兄弟的情谊了吗？”史蒂芬默不作声，抬手又是一记3分。近期5战4负，便是旧金山带头大哥带队能力最真实的写照。追梦格林复出，确实让他再次享受到了移动长城的红利。可打铁还需自身硬，哈登已经带领快船成为了联盟实力榜第一，波杰姆斯基口中的哥哥带着联盟第一奢侈税豪镇仅仅排在实力榜第21。抬眼一看，2月15日就要再战勇士了，我期待着09双雄再来一次巅峰对决，看看谁是真正的英雄。